哥儿仨在我家喝酒，都喝不少。其中一个哥们儿，我说你敢光光腚跑一圈围小区，我给你500块钱。嗯。完了，人家就扒光腚跑一圈，我也没时间，我就给他500块钱。另外一个哥们儿说了，我也跑一圈，你也给我500吧。我说你跑吧。他又跑一圈，光司令拉我，我又给他500。1000块钱打回来腿远了，我寻思。等会儿他说了，他说你又敢跑一圈，俺俩一人给你500。哎，我一看这钱这不回来了吗？嗯。然后我扒光腚我也跑一圈。滚！跑半截的时候让民警摁上了，罚款2000，拘留7天。民警说一句话：“你跑头两圈的时候，我都想逮你个三儿。”这点啤酒喝的，干你3000去，还弄这里边来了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